前去过鹿港五届，彰化市一届，有出足侪彰化的 vlog， 欢迎大家去看三千届。今日环岛到彰化，我决定去我无去过的北斗。北斗镇，这就是北斗镇，是不是被我领悟了？当然啦，到底是什么？我已经记着了。哦，简单啦，在彰化要找到霸王，应该就是易如反掌。即马就去，但是唔是即马，即马要食路边足有名、足有名的水煎包，在地人介绍的，千万通错过。伊只有两个口味，就是猪肉高丽菜甲猪肉韭菜包。猪肉高丽菜水煎包，欸因为造型有一点仔无同诶，甲我以前食到诶水煎包无同。有馅饼诶，造型诶，两面煎，两边煎，都是阿头家甲我代意。哦，哦，哦，就脆诶叶皮，嗯，啊，内底就是有那个蛋混，都有足侪菜诶丝啊，实在是足有逼、足有口感诶包，这个很赞，整个感觉不一样。这十五块尔。十五块，足大足叮当，嗯。刷落来当然是直接食霸王啦。听讲北斗霸王是霸王的始祖啊。我听讲北斗霸王唔是圆的，伊是亲像元宝，顶端敢那有三支箭头啊，连过安尼。哇，迄个石看起来色就是足特别的，甲我顶界食到的中华霸王无同的，糊糊的。我先连伊个汁。嗯、有一种特别的味，朋友跟我讲是豆豉。硬皮啊！硬皮啊的味，伊的皮吼是有先吹过，然后就泡低温的油安尼。硬皮外口切的迄种，硬皮啊的味足重的，变本体了。试一下肉，试一下肉。嗯嗯嗯，够香粉，酸啊！嗯嗯嗯，这个整个味道是我第一感觉，北斗霸王。很特别。OK， 九十九十。哦，无，无安全价。哎、欸，这就是无安全价。你看人家的多有灵魂，你的是什么东西？我第一次玩这样。哇、啊啊啊啊啊！我扭到手了。手抽筋了。抖内啊，有要抖内暂时。参加抽奖，参加抽奖的方法就是留言写我被破第几步哦。你会当写你被关公还是财神，现在就是直接来摆截止哦。嗨，大家好，这摆是环岛的第九天，第九天，第九天就是在伫个北斗去朋友的厝食润饼，秋冈润饼哦，润饼一定要备润饼皮嘛，润饼皮就是菜市啊食，已经有足侪人排队哦。这个就是吃润饼皮的过程，那就是安尼黏黏。今日是清明节啊，清明节要食润饼，这是在地朋友煮的满满料的润饼，这个是我看过最多料的。清明节润饼，骨折，看它骨折对不对？骨折，骨折。好，你不要弄太多，不然你的饭吃不完。环岛遇到清明，清明节台语怎么讲？清明节，花生粉哦。哎哎哎，对哎。我好像越叠越高。对，啊，这个也要。好了，我们来 get。好。多一点才好吃，所以你要放多一点。哎，我们南部、中南部都吃甜的。不会不会，加油！它旁边要卷啊。对对对，来救援出现。救援出现。对，本体要弄紧，不然你会垂下来啊。嗯，太爽。哇、啊，成功，龙虾救援，龙虾、哦，还有救援。我有里面的有，没有面耶。好，来慢慢吃。对，我第一次看有面的，真的第一次。好吃，棒。没办法讲话啊。好，你慢慢来哈、哦。这个外口皮嘛是咸咸的，哦，这个是我食的时候会吃的，真的哦。嗯。